网络上封平头哥为世界上最无所畏惧的动物，那么平头哥是否真的像传说中那么强悍？其实平头哥无所畏惧是有原因的，因为它的眼睛结构不同于其他动物，它的眼球仿佛是一个凹面镜，在看其他动物时，总会感觉对方体型要小于自己，再加上天生凶猛好斗的性格，因此才令它无所畏惧。另外，平头哥的体型小，毛发较为厚实，还携带幼科动物特有的臭腺，遇到危险时就会排放恶臭气体，导致许多大型动物难以下口，便不愿意去费事搭理它。对于狮子和猎狗而言，它们更愿意去控制一些体型较大、足够一家人吃饱喝足的猎物，并不是害怕。